诚心诚意的听众观众们，大家吉祥。6月份是我们感恩的月份，因为我们6月份有父亲节，也有我们的端午节。这2个节日不得不让我想起了我们历代的历史里面有几个人物。当然除了父亲，我们也在这个历史上面我们看到了屈原，我们在历史上也看到我们的忠贞人物岳飞，我们也看到西汉的民族英雄苏武，然后我们也看到了我们佛教里面有鉴真大师，有鸠摩罗什大师，还有呢，我们也看到我们的玄奘大师等等这些伟大的人物。当然，这一些让我们敬佩的伟大人物，他背后有一定的所谓的特质：忠诚、忠贞、忠实乃至忠厚。那我们这个忠贞、忠实、忠厚，在我们中华文化的气质称为赤胆忠心，非常有让人家感觉到我是一个非常有这个不屈不挠的这份精神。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，在这个历史当中，我们学习到什么呢？我们来看看几个人物的特质。我们的屈原，他本身就是一个忠臣，国君不听劝告，而且被奸臣所害，所以屈原呢怀抱着委屈投了汨罗江。所以后来呢，大家就觉得这么伟大的一个民族英雄，怎么能够让他在这江里面被鱼吃掉？所以就裹了用叶子裹了这个米，就丢进河里面，希望能够鱼吃这个米不要吃这个屈原的身体。当然慢慢形成了我们也有的叫做端午节这个节日。再来呢，我们来看看苏武。苏武是汉朝的使节，被派到匈奴那边去，结果却被匈奴扣住了19年在那儿。苏武牧羊，喝的是雪下雪的水，吃的是那个羊毛。但是这位了不起的人物，在我们这个时代来讲不容易找到，但是他对国家的忠诚忠贞坚强，这个一个表现是值得我们来学习的。当然另外一个我们更加熟悉的是岳飞。岳飞当初他是一个将军，他为国拼命，可是呢他这些所谓的皇帝就听了奸臣之意，12道禁令，一定要他回来。回来之后当然就是杀身之祸。可是大家别忘记，他的母亲在他背后写了4个字，至今是让我们非常的敬佩的，就是精忠报国这4个字，确实是让我们今天所有的华人子弟，所有的有中华文化思想的人都知道，精忠报国是我们每一个为人子弟、为人民应该要为国为家所付出的。那再来呢，是我讲到我们的鉴真大师，他写出了我们佛教徒最为感动的一句话，就是山川异义，日夜同天，济诸佛子，共结来源，这样一个伟大的词句。他6次的东渡到日本去，想把中华文化、想把佛教文化传过去，可是6次这样的一个失败。到他真的抵达的时候，他年数已高，甚至眼睛已经看不清楚了，他还是一样把豆腐啦、把衣服啦、把文字啦、把经典等等带到日本去，甚至日本呢就封了他一个名号，叫日本的文化之父。其他的呢，譬如说我们知道的鸠摩罗什，他也一样被所谓的吕光这样的一个将军呢，就把他放在边疆将近有18年软禁在那里。可是这个18年对我们的鸠摩罗什来讲，他觉得是一个锻炼自己
这个益智的最好办法。他甚至跟小朋友学童谣，跟小朋友学语言。后来呢，这个回到了18年后，还是被请回来长安翻译经典。他写出了非常流畅的中文，所以他翻译了《妙法莲华经》《阿弥陀经》《大智度论》等等，《心经》乃至《心经》都是他翻译出来这么好的一个经典。他就是经过了这么一个很艰难的18年，在所谓的边地，他并不放弃自己对佛教的热忱，对佛教的这份坚持。好，最后一个我要讲的就是我们很熟悉的玄奘大师，他为了要到这个印度去，你看他越过沙漠，越过这样的一个所谓秦岭等等，这么辛苦到最后连整个喝的水都没有了，都掉了。他就靠着坚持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我宁向西天一步死，不愿东土一步生。我宁愿我死在西方，我也不愿意再回到我的东方，就是我不取成功之道，我就不回来。当然，经过了将近15年，他在印度的学习，终于带回来长安的，就是我们现在所看到的很多200多部的经典。以上种种的人物告诉我们什么？第一，忠诚、忠贞、忠厚、忠实，这个是我们华人的传统，不可丢，甚至要学习起来，传承给我们后代。谢谢，阿弥陀佛。